好，各位好，台湾黑手，今天来讲一台 P 手机泡水不开机哦。时间有限，我们赶快讲一下。哦，泡水不开机，来的时候已经拆好了哦，估计应该是已经放了几天了。那我们先一样，我们先拆机，然后稍微先看一下内部的状况。主板目前看起来应该是没有人动过，哇，防潮试纸有些许的变红哦。边上面两只是正极，所以右边上面两只是正极。触发1.7安培，哦，触发1.7安，触发大电流，来拆零件。哇，这个背面变形了，我的背面凹进去了，有没有看到？它这个是撞击还是什么？这边看起来没有啊，但这个地方是凹进去的。哦，我们先看 WiFi 旁边 ，WiFi 旁边有1级供电的前端，哦，中端呐、中后端的位置测一下，290没短。另外一个零，这应该也是没短，290没短。好，所以1级供电这边没有问题，然后背面已经猫进去了。它这个背面猫进去，这个地方肯定要开了，这个地方猫进去。好，不管，我们先削好了，先削一下，因为它这个地方猫进去，我肯定是要开的，我不开不行。原本想说先看热显像仪，但是它这个猫进去，它有可能会压线嘛，压线就变成说，它压到里面的零件。泡水痕迹看起来还好，哦，不知道在哪个部位，不过它这个有压过的痕迹，觉得怪怪的，我们还是先看一下，好，再来送一次电，然后待会就直接送热显像仪。台积电在哪里？这个送台积电。不好按，这个夹一下，哎，不听话。1点触发1.6，然后瞬间归零，短路保护。好，我们上热显像仪看一下，走。
哦，换完了吼，换完在这边，刚刚那个没拍到没关系。来，我们先装屏幕，先测机。好，我们直接电池 B 加这边飞了一条线出来了，焊了一个 B 加的供电。好，我们不装电池，直接上电送电。好，赶时间，它可能是没有电的，我就不充了。好，那我们测一下。来开机。来直接夹电，这个 Pixel 它可以直接7代的7代可以直接夹电开机。哦，出发点，来出发点后面4根银夹的，第一根跟最后一根，第一根跟最后一根，哦，就14。哎呦，为什么？可能碰到地线，不好夹。好，看一下画面。哎呦，不是很好操作。这个把它夹起来。好，还是没开吗？应该是开了。哎呦，为什么？有，开了，可能没夹好。看一下，哇，它绿屏啊，它泡水啊，它泡水，它绿屏正常，没关系，不管它。哦，反正开了。好，等一下，这个荧幕的话，这边它这个有压过的痕迹哦，这个都水分，这应该底下应该是腐蚀了，我猜。这个好嘞，来送电。这应该是旧资料的吧？这个泡水，一台7000多的手机泡水，应该不见得会旧。屏幕又坏，主板也坏，修的几率高吗？各位觉得成交率会高吗？我不晓得。来侧开，夹电，14角。好，看一下，还是绿屏啊？那我要抖了，还是绿屏，还是绿。再断电，再看一下。这边也有断，哇，这个下面，哇，这个下面不行了，这个不行了，哇，这个不行了，太多了，这个，哇，这边也断了。这边也断，可怜哦，这边焦掉了，算了，这不要搞了，这个给压牌的去搞吧，没关系，我们有别的，我们有大体老师，用户送修 Pixel 7，其他的用户送修 Pixel 7 2修的 CPU 直接被干死，他把它捐出来当大体老师，我们感谢他。
哦，大体老师这边有一片萤幕哦，原本准备了哦，因为它泡水，我其实就怀疑它有可能故障。然后刚刚那盒供电也是大体老师的哦，感谢大体老师，谢谢大体老师。好，来，再来，出发，看一下大体老师这片萤幕是不是好的、啊？他这个萤幕我也不晓得，因为他那台不开机，我也没测过。他这也是坏的吗？大体老师萤幕也是坏的吗？还是我没装好？这不可能啊！至少啊，他那个是泡水的，这个搞不好二修的也被人家，搞不好萤幕也有问题。然后再来一次，看一下，啊，还是没有，还是没有啊！哎，有了，哦，有了，它们比较慢，我看错了，有了 ，Google。感谢大体老师哦，感谢大体老师。峰值2.5安培，来进系统，密码我不晓得，好，那就先搞这边，好，谢谢各位。